靚靚健康開心樂園群友慶祝雙親節，6月7日，靚靚健康開心樂園群以成立10週年為契機，舉行慶祝雙親節活動。10年來，不少群友為這個群默默奉獻，捐款出力無私奉獻，獻計獻策搞活動，使群聊以及活動有聲有色，群聊凝聚力強，群員保持滿員500人，群聊充滿正能量，群員開心快樂。每年堅持不定期進行多次群友活動，內容豐富多彩。在雙親節到來之際，本群評出李慧英、梅翠蓮、黃彩雲、劉志斌、余俊偉、陳年金、黃慕儀、Rebecca、梅菲、阮迪康、鄺幸兒等群友為愛心天使，評出胡松華、湯亞倫、譚中陽、黃偉賢、陳玉台、陳雪媛、梁慧勤、許詠頭、葉瑞清、小明哥、林飛燕、黃萬珍、黃麗娟、伍雅韻、張一康、陳婉薇、雨林、譚麗麗、李景懷攝影師等群友為愛心人士，評出李慧英和李健瑜、梅菲和湯亞倫、劉志斌和鍾錦榮、Rebecca 和譚中陽、黃慕儀和黃偉賢、鄺幸兒和陳玉台、林飛燕和李紅清等為愛心夫妻，評出黃美嫻、李丹紅、陳麗麗、Jerry 力、Becky 評。紐約書道傳人陳少群、歡歡、影霞、佩佩、趙旭林、蘭花草、Tommy 哥、閒子、黃老闆、艷蘭、May 珍、Lily 麗、津津、梅玲、秋哥、雅竹小聚、顧日華、N、鄭豪必慶、嚴英、貓貓、文文、瑞麗、May 花、Annie Chang、楊吉祥、張富、劉錦元、戲說人生等為愛群而家之友。慶祝活動內容豐富多彩，有禮品抽獎、紅包抽獎，對獲獎的群友家長拍照、唱 K， 更有美酒佳肴，直至下午4點多，群友們餘興未盡，依依不捨地圓場。